今天我们来学习《甘心情愿》这首歌。首先看它的右手节奏啊，采用扫弦的方式，第一拍一个箭头朝下，那咱们拇指食指比心向下刷弦。好，第二拍下下上三个连在一起弹，下下上。第一个下弹完之后要停顿一下，下停一下，下下上。然后咱们看谱子，横线的地方啊，表示换和弦的地方，左手指法和弦。你看，慢慢的长度，慢 C 下下下上，这个和弦弹两遍啊，再弹一遍。然后你换 D M 指法，下下下上，逢换 C 下下下上，除了 C 弹两遍，后面弹一遍 E M。好，现在加入歌词呢，咱们试一下，注意画横线、画横线的地方。慢慢的长路，你我的相逢。